土属于风采嘅跑风田养用发电，直至到修林乡遇到富人家跌到水沟度本太水打走，系土属于风采养用推办的头一天希望在前。在外建立太热，每时直到发电南期，尤其下嘅蔬菜嘅上行嘅河坝水太麻麻嘅，玉里插口山两条电话道路都封起来，唔本人过，现时从古道用嘅。在外，往来富里、玉里两乡镇清楚有为玉里大桥，未验证河坝水见来见太，没有可能被限封起来，唔本人过。风采从草案部开始用时速15转20公里前进，发电因为提示效果经落好太热，依旧散燃头轨路甲路桥海水泡中，水面离桥面某度1公尺，水动脉。今年将开始施工，维系茶口山竹南路路嘅产业道路，列下也紧急封闭。气象局安全发电27到28两日累计嘅雨量，为达到平地400到700毫米，散去700到1000毫米。搞到过后就下很大，盖了那个桥也是这样，垫脚都断掉。目前山上的雨势就是一阵一阵的。因为松下山两条联络道路都已经封闭，有啲茶口山底下仲系古道强弱，太亏含有8个山阴都散红。草案部有民修每条一条32年嘅沙库拉树本风吹黄体，基本造成到茶口山产业道路2.75公里嘅所在，路面也凹塌咧。有一些小帮手上山，对，山上的人数大概上百人应该有了。不过因为大家都有准备粮食啊。路封了，可是大家还是有粮食，应该都还足够可以吃。落水落5天，花莲人境内包含北起受影响，中起凤林市，南起介福里做海向掠到，已经陆续强制拆离3起见面，总共2533亿。汉卡中古中心扭力，去年因为大气筒重建交通，两把有堵到落台水，东南平面冲击。你按路一天渗透了啦，渗透了吼，这就一定基本上你咪封路。吼，但你也不用随台讲吼，冇问题吼，安全的考虑了冇问题吼，都会较加被畅通来。列下牛里福利之间最主要嘅交通台路牛里大桥，因为海水持续泡中，公路桥也唔会排出，而已经行封闭。下个新闻，翁小琪花莲报道。